热乎乎的白饭上满满淋了肉燥，再加上酸菜与黑胡椒中和油腻，这碗香喷喷的柳家卤肉饭曾在全台卤肉饭大赛里得到第七名的殊荣。选用偏瘦的猪颈肉搭配独门配方，放进砂锅里用小火慢炖出卤肉饭的灵魂肉燥，满满一匙浇在白饭上，配着酸菜享用，让人一口又一口停不下来的好味道。光吃卤肉饭还不满足，也可以试试店内的小菜。不知道该选哪些配菜吗？不妨参考一下卤蛋、白菜卤与贡丸汤的人气组合吧。